信义玻璃868，市值780亿元，今年七月高价34.2元，上周最低17.1元。光好腰斩，现价19.36元。捞之灾一，今年八月初，信波自2020年1月中以来首次回购，至本月24日，共回购15次，斥资达10.13亿元，涉3903万股。均价26元，最高30.5元，最低17.9元，较现价高出34%。二、信波产销汽车玻璃、浮发玻璃，包括超白光伏玻璃、建筑玻璃、装饰及商业玻璃。2020年12月年结，营收186.2亿元港币，下同增15%，纯利64.22亿元。升43%，公司上周一发出盈喜，指2021年盈利109至119亿元，中间落墨114亿元，增幅78%。中间落墨计，原因包括浮发玻璃价量齐升，联营公司信义光能968盈利贡献增加。三、信波以2021年中间落墨盈喜计 P6.8倍。汽车玻璃同业福耀玻璃3606 H 股市值245亿元 ，A 加号 H 总市值1416亿元，今年首三季盈利按年增51%，预测全年升45%，P22倍。2016年至2021年，信波盈利由32.1亿元增至预测114亿元。增幅255%，远高于福耀同期的20%增幅，但 P 反较福耀大折让近70%，不合理。四、信波今年预测 PB 2.17倍，较福耀折让近40%。五、信波2021年已派中期息大增2.9倍，是非常良好信号，预测7.2厘，远高于福耀的2.7厘。信波现价19.36元，目标28元，潜在升幅44%。中信证券上周睇37元，瑞信本周一睇35元。同长嘉影华资地产股中，今年以来长实1113升23%，九仓004升15%，恒地012升10%，信和置业083跌1%。新鸿基地产016跌5%，五股平均 PB 0.47倍。新世界发展017今年以来跌15%，PB 0.35倍，较过去6年平均0.5折让30%。追落后，高盛11月睇50.7元，海通12月睇45.9元。